既然你们在一起了，那就成亲吧。我不娶，她算什么东西？有什么资格做我的夫人？大师说过，我的正缘是战国公主，在梦中经常梦到她。虽然我看不清她的脸，可我早就在梦中爱上了她。战国没有公主，又是我下的。你已经22岁，我何时才能抱孙子？离儿虽然身份卑微，可她为人善良，做你的妻你不亏。夫人，我配不上大人，我不要她负责。不行，你若不娶离儿，我就死给你看。我娶，但我们必须隐婚，也要等公主。我一出生就被丢弃，被人收养。7岁那年，大师说我命格高贵，会克养父母，他们就把我抛弃了。是老夫人心善收留了我，我和大人一起生活了9年了。我喜欢他，可我从未肖想过他。可如今，我也不得不嫁。大师说离儿命格高贵，我早就发现他喜欢阿硕，隐婚就隐婚吧，阿硕会爱上他的。以后我睡书房。大人，我喜欢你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次机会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喜欢我，你也配？阿硕，今日灯会，你带离儿出去逛逛。我们是隐婚，外人眼里她只是府里的婢女，我带她出去成何体统？夫妻之实，天地已拜，她是你的妻，如何不能带出去？你是要把我气死才甘心吗？呀，大人，你也出来看灯啊？这位姑娘是谁？不会是你的心上人吧？我还准备追求大人呢，这是没希望了吗？她算个什么东西？哪有资格做我的心上人？她不过是府里的丫鬟，出来帮我提物的。正好，我想买很多东西，可我只带了一个宫女，能把她借给我用用吗？没问题，洛离，你等会儿帮公主提物。裴大人，他不会是喜欢你，才故意摔坏我的东西的吧？我没有。这自古以来，奴婢肖想主子的事多了去了。你看大人的眼神，我就知道你喜欢他。可你这种身份，给他当个通房都不配，早点死心吧。还不快捡起来！贱婢就是贱婢，上不得台面。公主，别管他，我们继续逛，不能因为一个奴婢影响我们的心情。我也曾醉三千，长风月过人间。我明明是你的妻，可你却和别人一起羞辱我，腿好疼啊！你是心神经年的血，露出眉眼却无。我脚心有个梅花抬起，是不是代表我的一生都和梅花一样，只能在苦寒之中度过？阿硕，你爱我吗？当然，公主，我爱你，我一直在等你。我梦见公主多年，却从未看清她的脸。可自从和洛离有了夫妻之实后，我梦中的公主就变成了洛离，我绝对不能对她动心。大人，战国16年前遭遇叛变，刚出生的小公主被人送到我们秦国，战国皇帝和皇后一直在寻找，陛下让您协助寻找。公主的脚底有个梅花胎记。当真？我的公主是真实存在了。大人，这是我给你炖的参汤。别妄想能和我日久生情，我永远不可能喜欢你这种低贱身份的女子，你死了这条心。可我们已经成婚，我做一碗汤给你，都是罪吗？对，不要试图接近我，我永远不可能是你这个一出生就被抛弃的阿杂玩意儿。我是阿杂玩意儿，可我已经怀了你的孩子了。既然我高攀不起，那我也不会再强求，孩子和你我都不要了。宝宝，对不起。是否岁月太凉薄，再见人不如昨，咫尺却化。若不是小翠告诉我你买了红花，我的大孙儿就没了。母亲，我承认我喜欢大人，可我身份卑微，我配不上他。我们在一起只会成为怨偶，我不能要这个孩子，我要和离。我不同意！来人，把裴成硕给我叫来！阿硕，离儿已经有了你的孩子，孩子出生后，你必须公开你们的关系。不可能，我不可能让外人知道我娶了个婢女做夫人，还和她有了孩子。
这个孩子绝对不能要，我要等公主。你敢动我孙儿，我死给你看！娘，不要威胁我，这个孩子我不要。公主和洛离，我总要负一个。公主是我遥不可及的梦，我必须等她出现。我爱她。母亲，娘！快叫大夫！我替孙儿把命给你，若你敢动他的孩子，我在九泉之下也不会原谅你。离儿，母亲，离儿，答应我，留下孩子，不要离开阿树。你若不答应，我死不瞑目。求求你！好。今夜婚礼，心坠地，身影落寞。娘！可一直秋月，空月意难平。你眸中完成。洛离，都是因为你，我娘才会死。我恨你，我不会休你。孩子你也可以留着，但我永远不会承认你是我的妻，更不会认你的野种。阿树，我来接你回家了。大人跟我们打赌，说他腹中有个婢女，对他比狗还忠诚。只要他说下雨了，回不去了，他就会立刻送伞。原来这条狗就是你呀！一个奴婢不会觊觎主子，暗恋大人吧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大人，这个婢女居然打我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洛离，道歉。3日没有回府，若不是怕老夫人在天有灵担心你，我不会来。我永远不会给她一个继子道歉。哼，大人，这个婢女口气不小啊，她不会是你夫人吧？她算什么东西？有什么资格做我的夫人？不过是我娘收留的一个低贱的婢女。立刻给柔儿姑娘道歉。你做梦！来人，按着她给柔儿姑娘叩头道歉。大人，今夜你在这里过夜吧。好，让我尝尝你的朱唇。裴成硕，你不嫌脏吗？看到你这张脸，我就无比恶心。在我眼里，他们比你干净。滚！你就这么讨厌我吗？哼，大人，你不会喜欢那个婢女吧？我只爱我梦中的小公主。他们说你是首府大人的婢女，你怎么会晕倒在街上？你是谁啊？本王是摄政王赫连庆渊，等雨停了，本王派人送你回去。王爷，我只是一个低贱婢女，您为何一点都不嫌弃我？婢女也是人啊。裴大人，你真是太有魅力了！他们是邻国的公主，看了你的画像后，不远千里来看你，也想追求你，我只能把你让出来了。你选一个做妻子吧，哼，免得有些低贱的奴婢觊觎你哦。他算什么东西？他连你们的一根头发丝都比不上。他再怎么觊觎我，我也不会多看他一眼。有些人啊，就是没有自知之明，生的卑贱，却想的天真。哼，你就是那个首府大人养的狗，长得倒是不错，可这满身低贱的味道，真是令人倒胃口。还敢肖想大人，你不照镜子的吗？就算我喜欢大人又如何？我也是人，我不卑贱。你算什么人？婢女而已，和狗有什么区别？做个通房丫鬟就不错了。你问问大人，会看上你吗？哼，我还不想。我明明是他的妻，可在外人眼中却成了一个肖想主子的贱婢。他们嘲笑我的声音是那般的刺耳，可我的夫君却视而不见。感谢各位公主厚爱，不过我还不想成婚，我要娶的是我的梦中人。大人，无忧姑娘16岁，
是孤女，脚底有梅花胎记，她肯定就是战国公主。好帅的男人，没想到当初被卖进百花楼，老鸨给我弄的梅花烙印，可以让我冒充公主。幸亏我逃了出来，还保住了清白。我要想办法得到这个男人，到时候就算我的身份被识破，也有个依靠。快叫大夫！公主，大夫说你只是营养不良，休息一下就好。我已经派人通知战国皇室，半个月后你就可以见到你的父母了。大人，你成亲了吗？没有。那我可以做你的心上人吗？我一直在等你，我在梦中早就爱上了你，你是我此生唯一想娶的人。真的吗？我们这么有缘分吗？对，我一直在等你，你是苍天赐给我的缘分。虽然梦中我看不清你的脸，可我依旧早就在梦中爱上了你。洛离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战国公主无忧，我的梦中情人，暂时住在府里，你伺候好她。我和阿寿一见钟情，我要嫁给他。大人，你真的要娶她吗？对，有什么资格管主人的事？还不快去给公主做些吃的。我不许你娶她。裴成叔，我忍了很久了，你和我已经拜堂，我也怀了你的孩子。你要另娶，那我们就和离，并且公开我们的关系。即便这段婚姻很不堪，我也要让外人知道它存在过。凭什么我要忍下一切的委屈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什么？他和你成婚了，还有了孩子？没有，她是我母亲收留的婢女，一直喜欢我，得了癔症。你别理她，还不赶紧滚！裴成叔，既然你不认这个孩子，那我的孩子也不会认你这个爹。哼，你安心，说你真的喜欢大人，等我们成亲后可以留你做个妾，不过你要跪下来求我。滚！洛姑娘，我好心让你做妾，你为何推我？难道你一个低贱的婢女，还想做大人的正妻吗？我本就是正妻，我没有推你，你少在这里假惺惺的。洛离，你摆清自己的身份，若不是看在母亲的面子上，我早就赶走你了。你不过是个婢女，别以为母亲对你好一点，你就可以翻身为主。做妾你都不配，我此生只会娶公主，爱的人也只有她。也对，我们只是私下拜了个堂，什么都没有，哪里算得上夫妻呢？若不是答应了你母亲要留下，我早就该走了。算了，等他和这个女人成婚后，我就走。毕竟是他先负了我，老夫人泉下有知，也没理由怪我。孩子我自己养，就算没爹，也不会认他做爹。他宁可娶一个刚认识几天的女子，也不肯认我这个妻子，就因为她是公主。老夫人，我没有违背对您的诺言，是他先不要我和孩子的。婚礼结束，我就要离开了，和他不会再有任何关系。哎呀，洛离，你这是有孕了吗？难怪你的小腹隆起，你还没成婚就有孕，这可是要进猪笼的。哎呀，听闻这个婢女很小的时候就被老夫人收留，一直肖想大人，这孩子该不会是大人的吧？你们别胡说，我怎么会碰她这个低贱婢女？我爱的是公主。秦国律法，未婚先孕必须进猪笼啊！哼，一个婢女还怀了野种，依据律法必须要废去四肢，毁双目后再进猪笼。我怀的不是野种，我成过亲了，我是大人的妻子，我的孩子也是他的，我们只是隐婚而已。大人，这个孩子是你母亲用命保下的，你当真还不认吗？哼，洛离，我知道你喜欢大人，可你也得有自知之明啊！别说你怀了孕，即便是清白之身，大人也看不上你啊！哎呀，大人和老夫人真是收留了一个白眼狼呢！拉出去，按律法处罚。裴成说，你这样的人不配得到我的爱，更不配有孩子。结局的缝隙的花期等于你。哎呀，你不会就是洛离的奸夫吧？你们得一起进猪笼。哪里来的野山鸡？你说要把谁进猪笼？摄政王，一切都是误会。无忧是战国丢失多年的公主，她不认得你，以为你是洛离腹中孩子的爹才会这么说的。王爷，救救我！他们要杀了我和我的孩子。其实我和裴尚说早就成婚，他嫌弃我身份卑微，要隐婚，孩子也是他的。但是他现在看上了这个战国公主，不肯承认。
若离，你别胡说，我怎么会和你成亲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无忧才是我一直在等、一直深爱之人。摄政王，洛离喜欢我，已经得了癔症，你还是离他远些，让我将他进猪笼吧。洛离，你清醒清醒吧，你只是一个婢女，不管你多喜欢大人，他也不会多看你一眼的。一个婢女还想做首府夫人，不照镜子的吗？就是，孩子的爹是谁都不知道吧？这种人就应该立刻进猪笼。谁说他不知道孩子的爹是谁？本王就是他孩子的爹。万里山河不问何处归，长生死只一瞬。王爷，她只是一个低贱婢女，你如此维护她又是何必呢？她的孩子怎么可能会是你的呢？洛姑娘，只要你愿意，本王愿意娶你。王爷，我只是蝼蚁，不知道你这么为我的，我怎么可以让你受此屈辱？本王愿意。那你带我回家吧。王爷，她是我府里婢女，您何必为了救她，认下她的野种呢？本王说了，本王就是孩子的爹。让开！王爷，我知道您救我是因为你善良，可我不能连累你。我的孩子是裴成硕的，他不善，那这个孩子我就自己养。我想走得远远的。洛姑娘，其实本王第一次见到你，就觉得你很亲切，就好像和你是认识了很久的挚友一样。本王是真心想帮你的。可我也不能让你喜当爹，被人耻笑啊。实不相瞒，本王虽然表面风光，可因为在战场上受过重伤，大夫说本王此生绝对没机会拥有自己的孩子，所以若能娶个有孩子的女子，也算是完美了。当真，既然你不嫌弃我，那我愿意嫁给你。那我们就先婚后爱。南柯梦里天外天，昏黄烛火一线16年。摄政王，洛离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竟然真的愿意娶她，还愿意喜当爹，你就不怕外人诟病吗？可恶，我爱的不是公主吗？为何看到洛离和王爷成婚，我心里这么难受？哼，你有什么证据说阿渊是喜当爹？我的孩子就是阿渊的，我和他因为一次意外有了夫妻之实，我只是错把你当成了他。你胡说，你的孩子明明是我的，你的清白也给了我，我们之间被母亲逼着隐婚的事，我都已经告诉无忧了，你也不用再装了。洛离，我都知道了，我可以接受你做阿硕的妾，只是孩子得过继到我名下才行。你跪下来给我敬杯茶，就算进门为妾了。你让本王的摄政王妃跪下来给你敬茶，只为做你男人的妾，老子没病吧？哼，我的茶只能这么给你喝。你敢扑我？动他一下试试。洛离，你可想好了？不管你和王爷之间达成了什么协议，他娶你也都是暂时的，他怎么可能会让你这个不洁还怀了别人孩子的女人？你若不和我走，迟早会后悔的。哼，若离儿的孩子是你的，为何你之前不承认？怎么，如今孩子找到亲爹，你嫉妒了？对，说孩子是你的，你怎么会想把我进猪笼？我看你就是嫉妒我一个被你瞧不起的婢女嫁得太好，害怕我以后报复你吧。你安心，我呀懒得看你。哼，记得以后见到我要叫一声王妃。洛离，你就不要抵赖了，孩子就是阿硕的，你还是老老实实回来做妾吧。王爷这么优秀的人，怎么会真的让你这么脏的女人做王妃？听闻你是战国一落民间的公主，再过几日你的父母就会来和你相认，就是不知道你是不是冒牌货，这要是弄错了可就丢人了。无忧脚底有梅花胎记怎么会错？她就是公主，她就是我等了很久的真命天女。什么？你是说战国寻找的公主脚底有梅花胎记，你就凭借一个胎记就认定她是公主？哼，对，无忧的年纪、身世、胎记和战国公主都一致，她不是公主，难道你是吗？你嫉妒她也没用，人家命好，生来高贵，你到底跟不跟我走？我可是给了你机会了。哼，我和孩子都不要你了。长风吹不成无数。洛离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我和无忧就是天定之缘，你想高攀给我做妾都没机会了。你我只手不敢图。
灵儿，其实你和本王小时候遇到的一个小女孩很像。本王想出宫游玩，却迷了路，带的银子也丢了，是那个小女孩给本王买的包子。那不就是我吗？我记得那日是灯会，我也是偷偷出去玩的。那个小哥哥穿着华贵，却差点饿晕。原来是你啊！可惜没过多久，我就被养父母抛弃，成了乞丐。后来被裴成硕的母亲收留，就再也没有出过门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难怪本王第一次看到你就无比亲切，原来你就是那个小姑娘。我们真是有缘，本王一定会好好对你，对你的孩子视如己出的。阿渊，我怀疑我又是个冒牌货，因为我的脚底也有个梅花胎记，而且大师说我命格高贵。当真？那裴成硕岂不是捡了榆木丢了珍珠，弄错了梦中人？有好戏看了。孩子，父皇终于找到你了。我的儿啊，真是苦了你了。你们怎么确定我就是你们丢失的女儿？错不了，你和你母后年轻的时候一模一样。灵儿，本王已经查清楚了，无忧不过是个贫穷百姓家的弃婴，被卖进了青楼，脚底是青楼烙印，他是个冒牌货。多可笑啊！不知道裴成硕知道真相后会怎么想。你和裴成硕之间的事，王爷都告诉我们了，我们会帮你讨回公道的。无忧，今天你和父母相认后，你就是公主了。我一定让父皇母后让你做个大官。哼，洛离，你想嫁给赫连禁渊弃我，我就去战国做更大的官，有你后悔的。哼，我已经收买下人，若滴血认亲，下人会在水里做手脚。这个公主我做定了。父皇母后，孩子，你和大人已经成婚了，那他就必须辞退首辅之位，才能和我们一起回战国。丞相年迈，到时候就让驸马来接任吧。多谢父皇母后。驸马，你可要想清楚，她是公主，你才会是丞相。她绝对是。我们可以立刻滴血认亲的。不用，我们信你。一个低贱的继子，还想当我的女儿，你配吗？洛离，我已经辞退了首辅之职，1个月后交接工作完成，我就去战国做丞相了。你若现在求我，我还可以带你和孩子一起走，即便你只是个妾，也是丞相之妾，也是你高攀了。我嫌弃你脏，不要和我说话，恶心。阿渊，我们去御花园转转，这里的气味真的很臭。哼，洛离，阿说很快就会是战国的丞相，战国可比秦国强大多了，你不和我们走，可别后悔。到时候后悔的人到底是谁还不清楚呢。哼，洛离，我和无忧回战国后会生很多孩子，而你永远都得不到我的人，我的心。谁稀罕你，脏死了。裴大人，既然洛离只是个婢女，你又为何要一次次纠缠她？你不会是妒忌她和本王相爱吧？哼，王爷，这里没有外人，你我心里都清楚，洛离的清白给了我，孩子也是我的，你真的不嫌他脏吗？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我就当被狗咬了。将来我的孩子不认你这个爹的时候，希望你也能这般得意。裴成硕，女子的清白从来不在罗裙之下，本王爱丽儿也会爱她的孩子。你看到的只是她的身份，可本王看到的是她的温柔，她的善良，而且她比你身边这个女人美多了。不是她得不到你，是你无法拥有她。可恶！洛离，等我做了丞相，和无忧有了孩子，一定回来让你看看，我就不信你不嫉妒。哼，阿叔，只要我们恩爱，洛离心里肯定不舒服。我知道你是因为孩子才想让他回到你身边，只要你按我说的做，他迟早会自己回来求你。哼，无忧已经怀了我的孩子，再过半个月我们就去战国定居了，我会宠她和孩子一辈子。哦，恭喜！你听清楚了吗？无忧怀孕了，我的孩子，你就不嫉妒吗？哼，灵儿怀的是龙凤的，以后都得管本王叫爹，你听清楚了吗？赫连禁渊，你不要得意，孩子始终只会认自己的亲爹，
不会和你一条心的，你只会帮我养孩子。洛离，摄政王迟早会嫌弃你的身份，嫌弃你不是清白之身，嫌弃孩子不是他的，你迟早会被他抛弃，而我会和阿硕子孙满堂，白头偕老。洛离，我给过你无数次回到我身边的机会，是你不珍惜。以后你若是后悔，我也不会再接受你和孩子。孩子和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洛离，你真是好样的，我等着看你后悔。父皇、母后，儿臣的交接工作已经完成，我们早点回战国吧。早点回去，让阿硕接任丞相之位吧。裴大人，朕当初说过，无忧是公主，你才会是丞相。可她真的是公主吗？父皇，我当然是，你可不要听外人挑唆啊！我就是你们的女儿啊！你配吗？是洛离吗？一定是他挑唆你们的，对不对？他爱阿硕，阿硕爱我，他嫉妒我，就想害我。你这话说的，你以为朕和皇后都是裴承硕一样的眼瞎心盲吗？无忧，你冒充公主，犯了欺君之罪，当诛九族。不过，我们想给我们的女儿积德，就饶了你。父皇母后，你们不要听信外人挑唆，无忧就是你们的女儿啊。无忧不过是个继子，哪有资格做我们的女儿？她脚底的梅花胎记不过是继子特有的烙印，可不是什么胎记。父皇，我是因为被养父母抛弃，才被人卖进了妓院，我脚底的就是胎记，不信我们可以滴血认亲的。你们不认我这个女儿，就再也找不到女儿了。谁说他们找不到的？洛离，想不到你居然这般恶毒，得不到就毁掉，你对得起我娘吗？裴承硕，这句话应该我问你，你娘用命来撮合我们，可你是怎么对我和孩子的？洛离，你到底对我父皇母后说了什么，让他们不认我？父皇母后，一切都该结束了。洛离，你叫他们什么？裴承硕，洛离才是我们的女儿，无忧不过是个冒牌货，一个继子。我们和离儿早就相认了。所以你们是故意骗我辞去首辅之职的，洛离才是我的梦中人。不，我不信，你们为什么要骗我？裴承硕，我本想在你和无忧成婚后离开，独自抚养孩子，也算是给老夫人一个交代。可你却纵容他害我，要将我废除手脚，弄瞎双眼在禁猪楼。若不是阿渊及时救了我，我和孩子早就枉死了。我们报复你一下怎么了？裴承硕，为了一个冒牌货，丢了妻儿，失去一切的滋味如何？离儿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回到我身边好不好？以后我们和孩子一家4口一定会幸福的。我喜欢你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次机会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喜欢我，你也配？大人，我喜欢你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次机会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喜欢我，你也配？阿硕，我们已经有了孩子，我们会幸福的。你不要求他，你根本不爱他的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他不爱我，也不爱你。他这么骄傲自大的人，爱的只有他自己。父皇母后，阿渊，我们回家吧。离儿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的梦中人一直是你，只是我认错了。我爱你啊！我们在一起生活9年，也算是青梅竹马。我只是不喜欢被母亲逼迫娶你，才会反感你的。既然我们孩子都有了，你就回到我身边好不好？滚开！离儿如今是本王的王妃。裴承硕，若我不是公主，你不可能和我说这些。你不是后悔了，你只是害怕一无所有。可是害怕也晚了，我早就不要你了。我的孩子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阿硕，虽然我不是公主，可我是爱你的。我们好好过日子，也会很幸福的。滚开！阿硕，不要走，我们才是夫妻，不要走。你若敢走，我就不要孩子了。裴承硕，你回来，你回来！离儿，你真的打算一直留在阿渊身边吗？是的，不过我会经常回去看你和母后的。离儿，你记住，战国永远是你的娘家，你还有2个哥哥，1个弟弟，他们都会护着你。父皇母后，你们安心，儿臣不会让离儿再受一点伤害。离儿，求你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真的知错了。我爱的一直是梦中的战国公主，我若知道你就是她，我不会那么对你的。
我爱你。裴成树，你若真的爱我，怎么会这么多年都认不出我？你从骨子里就瞧不起我。我和你虽然拜了堂，可我们之间没有3书6礼，又一直隐婚。我成婚后还是婢女，所以我和你算不上夫妻。我们重新举办一次大婚好不好？这些我都补上。裴成树，这些东西本王早就给了丽儿，如今我们才是合法夫妻，你立刻滚！裴成树，我不想再看到你，你赶紧走吧。你愿意生下我的孩子，不就是因为你还爱着我吗？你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你也不希望孩子将来不能和亲爹在一起吧？赫连静渊不可能对我们的孩子好的，他怎么可能和亲爹比呢？阿叔，我爱你，我们好好过日子好不好？我知道你不爱洛离的，只是因为她是公主，你不甘心而已。只要我们幸福，她就没办法嘲笑我们。滚开！你这个冒牌货！你明知道脚上的不是胎记，却故意欺骗我，害我失去了一切。你真该死！我爱的人一直都是离儿。我也不知道，我以为我就是公主的，我不是故意骗你的。如今我们孩子都有了，洛离不可能回到你身边了，你接受我好不好？就算你不爱我，但我们的孩子是无辜的呀！你娘在天有灵，也不会允许你伤害我的孩子的。只有离儿才配生我的孩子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要休妻！你有什么资格休我？是你不珍惜他，他才会离开你。是你要把他禁住笼，他才不会再原谅你。说你承认他是你的妻子，我能插足你们的感情吗？住口！我说错了吗？是你贪心想攀附权贵才会娶我，是你不愿意认他们母子才会失去他们，不是我的错。你这样的人活该一无所有。你给我闭嘴！来人，把这个女人拖出去埋了，就说她想不开自缢了。离儿，你爱的是我，怀的孩子也是我的，我一定会把你追回来的。裴成树，你到底要纠缠我到何时？我不可能回到你身边的，你不要做春秋大梦了。离儿，我知道是我做的太过分了，可我以后会好好对你的，求你回到我身边吧。赫连静渊虽然现在对你好，可你毕竟把清白之身给了我，等你人老珠黄的时候，他就会和你翻旧账了。请不要用你的人品来猜测本王，本王和离儿是天赐的缘分，我们在你们之前就已经认识，本王此生都会珍惜的。裴成树，我承认，以前在我眼里，你玉树临风，身份尊贵，确实很有魅力。可我后来才发现，你的骨子里早就烂透了。希望这是你最后一次来找我，不要再打扰我的生活。大人，你休息一下，吃点糕点吧。她是那么温柔善良的女子，可我却因为她的身份，一直忽视她的好。若从一开始我就珍惜她，我们一定很幸福吧。离儿，他们就是我的孩子吗？长得真可爱。我们爹爹在这里呢。宝宝们，我才是你们的亲爹，他不是。宝宝从一出生就没有见过你，你怎么可能是爹爹？宝宝们，父王带你们去吃小元宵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父王，宝宝还想吃糖葫芦。好，父王给你们买。裴成树说，下次你再敢在我的儿女面前说你是他们的爹，我不介意让你永远消失。再说他们也不会相信你的话，你就不要自取其辱了。他们心中阿渊才是陪伴他们成长的亲爹，而你如今就像一条丧家犬。曾经被我弃如敝履的女人，如今是我高攀不上的公主。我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儿女喊着别人爹，可我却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报应啊！灵儿，你怎么了？来人，快叫大夫！恭喜王爷，王妃有喜了，而且又是一对龙凤胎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可当初你不是说本王不可能再有子嗣了吗？大概是你命中无子嗣，但他们命里有手足吧。灵儿，我们有孩子了。我们一定会非常幸福的。何处不可见故人？